倩倩公主珍贵老照片，凭借美貌和魅力征服整个欧洲。看完惊艳倩倩公主，是巴伐利亚的伊丽莎白女公爵，奥地利皇帝弗兰茨约瑟夫一世的妻子，也是奥地利在位时间最长的皇后。美丽的倩倩公主好像是从童话里走出来的，美得不食人间烟火。图为弗兰茨约瑟夫一世和倩倩公主。倩倩公主实在太美了，她的每一套服装，每一个发髻，温柔的眼睛，带着甜美的微笑，优雅的举止，当之无愧的宫廷第一美人。倩倩公主有着一头令人赞叹的栗色长发，光亮又浓密，健美挺拔又苗条的身姿，高贵的气质，美丽动人。而且倩倩公主是当时公认的大美女，走到哪儿都成为人们关注的焦点，婚后还是有人敢向家人表白。要知道她可是高贵的奥匈帝国皇后。倩倩公主凭借美貌和魅力征服整个欧洲，世人称之为美艳动人又不乏善良的倩倩公主和这段浪漫的纯真之恋。注：奇闻解密原创文章，未经允许不得转载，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